分享一下如何沉浸式练习口译。视频最后会推荐一些搭配的口译材料，记得保存收藏，以免日后找不到。首先选定视频，打开沉浸式翻译插件，选择双语字幕翻译，通过比较字幕翻译和自己的音频，找出错译、漏译等具体错误分类，可打包下载字幕，自行制作复盘表。不满意的再练习一次，收集术语、好的表达，一些好用的教传练习材料我放这里啦，可以截图保存。